中国，我们来到山城宁国市啦。宁国的鸟也太多了吧！宁国是安徽第一强县级市，全国100强县中，它位居安徽省第一。宁国是著名的山河道之乡，中国原竹之乡，素有长三角氧吧之称。流浪的时候喜欢带上双汇王州王火腿肠，小时候的儿童回忆，不管在家吃还是在外面流浪 ，PDD 双汇王州王火腿肠批发，散装还划算。来尝一尝宁国小吃，宁国粑。你好，我要一个梅干菜的粑粑，然后还有什么粑粑好吃呀？梅干菜怎么定的？就梅干菜的好吃。梅干菜单面肉吧。好。梅干菜单面肉，还有哪种好吃呀？菜的是吗？再来一个菜粑粑。可以。加不加辣椒？微辣。这个粑粑就像个油饼一样，在这边煎呢。哦，这个粑粑还有腌菜嘞，腌菜特色好像。第一次吃宁国的粑粑，晚上好像没有什么粑粑店开门，好不容易找到一家粑粑店。哇，好香啊！梅干菜，里面好像还有笋，配料超级丰富的，有笋，还有豆干，有梅干菜，超级好吃。现做的。整的好省啊！这一个20。对，这个梅干菜肉的粑粑是20，然后这个素的是6块。这边笋应该挺出名的，但真的很好吃。它这个素的做的也好吃。哇，我吃有点辣。再喝点，喝了。这边要的是豆浆，还要了一个红豆的那个酒酿。饭后吃点卫龙辣条，零甜蜜素，零反式脂肪酸。香辣油润，柔软耐嚼。PDD 卫龙食品，散装更划算。PDD 实现零食自由。哇塞！我们2人在这个公园边露营嘛，然后就听见这边叽叽喳喳、叽叽喳喳的叫，然后一群鸟啊，我都没有见过这种景象哎。这边人都不看，是不是已经习以为常了？哇塞！我们跑到这上面来看一看。哎，传来了远处的拍机声，这还有人在这洗衣服呢。这自然环境真好啊！光来了吃点老式荞麦酥，这个酥脆色可好吃了，休闲小零食，才6块多一斤，散装更划算。PDD 文文家零食，快来一起实现零食自由吧！这边也有公厕，我们晚上就在这儿露营了。晚上就睡在汽车里，在公园醒来就是能呼吸到新鲜空气啊。